小朋友好，今天呢，我们画一只飞翔的鹦鹉啊，用到以下颜色。好，现在开始画，先用红色。我们画的属于那种特别大的金刚鹦鹉啊，而且呢是在飞起过的过程当中特别漂亮。我们尝试的画一下啊。想象，其实我都一直在逃避全世界最难以面对的自己。I just want to get away from me. I just want to get away from me. 如此而已。寂寞，我从你手中要走爱情，过了2年就都累了，我又在我身上插上翅膀，下一次我要走到哪里？逃避全世界最难以面对的自己。I just want to get away from just want to get away from me. 如此而已。这只鹦鹉呢，飞翔的大金刚鹦鹉我们就画好了。平时我们看到的一般都是站在杆上啊，人们饲养的金刚鹦鹉，这是一种野外的啊，在野外我们拍到的摄影师拍到的一只飞翔的金刚鹦鹉，有点像凤凰一样啊，非常漂亮的颜色，好长长的尾巴啊。希望呢，小朋友以后呢，在野外也能有非常幸运看到它们。但是呢，如果看不到呢，我们也一般去动物园也能看到，但是很少能看到飞的它们啊。好了，这节课呢就到这里。小朋友，如果你在学习过程中有什么问题，可以给我留言。如果你觉得这节课对你有帮助，请帮忙转发，和更多的小朋友一起学习。高清见，感谢你的关注，小朋友再见。